生，这就是你说的单挑。天上阳光扎眼的很。泼猴，你受了天禄，本性未改，今日谁也救不了。好兄长，你的刀钝了，正好给俺老孙挠个痒。他不是只普通猴子，他是有功的猴子，是封过佛位的猴子。这里除了我，没人配与他单挑。猢狲呐，猢狲，我本不想与你这个手下败将再战一场。这样吧，一会儿若是你败了，我带你回天庭，他们留在这里铲平花果山。若是我输了，我定然不会罢休，他们照样铲平花果山。斗战胜佛，你可知这长生不老的佛位有多少人求而不得？长生不老？三界六道不就毁在这四个字上？